那我们来看看美中的对抗，当然持续在进行中哦。现在中国大陆在做什么呢？不断的卖美国国债。另一方面，他不断的买黄金所以一来一往就知道了有一些避险的动作都在做。而另外，中国大陆还在管制石墨的出口，包括我们看到呢，美国就想说，你管制没关系，我就帮你加税。美国商务部呢，打算对中国石墨课征93.5%的反倾销税，如果加上原来的税率，那这个税就高达了160%这个关税高到不得了那当然大家都知道石墨是干嘛的？电动车的这个电池的材料非常需要用到它，所以特斯拉现在觉得很紧张、很生气所以有人就说美国是不是用这一招来壮胆呢？因为包括中国大陆也在管制他们的石墨出口嘛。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包括中国呢，他就宣布说，我现在发现一个新的稀土矿物，叫做女黄河矿，可以用在新能源车这是最新的发现。那这是一个算是未来可以应用在包括这个电动车啊相关的电池的产品里头。而另外像这样的争夺战呢，在美国这里，美国也想方设法想要弥补这个被中国掐脖子这样子的一个困境，所以他想到什么？从电子垃圾回收里面来把它萃取出来用这样的方式来抗中，就包括笔电啊、手机啊这些都有锂电池嘛把它回收，然后再把这个锂的相关的东西把它萃取出来再重新做。而另外包括我们看到五角大厦已经入股了所谓稀土矿商 MP 那可是现在呢，苹果也出手了，他们说要打造去中国化的磁铁供应链可是现在也有很多专家在质疑说，来得及吗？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包括为了见习近平，是不是川普现在有一点在放下身段了？包括美国跟中国大陆的关税大限，现在可能再延3个月。我们看到相关的报道说，中国大陆说他们自认占据上风所以呢，他们就开始可能可以有一些姿态出来了。而川普的表现是什么？川普越来越软化了，包括芬太尼的问题，川普公开赞扬中国，处理得非常好表示肯定那川普自己也讲会这个中国大陆会处死把这些制造芬太尼、分销芬太尼的这些制毒者，把它做一个极刑那可是北京就讲了，北京说那是美国的问题，不是我们中国的问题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就甚嚣尘上就说川普现在放下身段一切的努力都是为了跟中国大陆的这个习近平来见面。那我们来看看呢，有没有可能登陆所谓的川习会？已经讨论了非常非常的久了。那现在有一个理论是什么？有可能中美这2大元首会肩并肩来做一个阅兵。那我们看到这个端倪是来自于哪里？是来自于人民日报终身它有一篇这个所谓的文章，它的题目叫做歌唱和平，共同书写中美友善的新故事。他就把当年美中并肩反法西斯的情谊又讲了一遍所以外界解读说它隐含着要邀请川普出席93抗日与反法西斯80周年大阅兵典礼的意涵如果我们讲了很多次如果这个真的成真的话，不仅是习跟川站在这个天安门广场来看阅兵可能还有一个普京所以中美俄3大这个巨头可能就会肩并肩这个画面会出现吗？我们现在不知道，来请教老师。我觉得不能排除现在看起来大陆似乎在释放出一些讯息，这些讯息当然也在测美国的风向例如说，因为我们都知道，如果川普真的到中国大陆去访问的话，如果是真的是9月3号，那川普的内部里面国内的这个反对的压力一定会很大。例如说，不管是民主党或是共和党内部那他们本身不同的声音一定会很大。现在的情况就是说，这个氛围能不能够慢慢的创造出来，也就是说，这是历史事实。历史事实就是中美还有俄国当初是在太平洋这个地区是联合抗法西斯的、抗军国主义的例如说，我们看到了，就是俄罗斯，它是从日本的北边，就是北方四岛那边去攻打日本
而美国它是从海洋从菲律宾开始反攻，然后这个硫磺岛啦，然后到琉球群岛，然后一直到日本战败投降等等。也就是说，美国是从海上攻打，然后这个俄罗斯也是从岛屿上来攻打。整个中国大陆这边是我们中国就是我们中华民国，我们来抗日的这样的一个情形。我们把日本就绞杀在这个大华北、东北这个地区，然后最后日本整个战败投降。这个确实是中美俄那么在整个亚太地区联合抗日，把日本彻底击败。所以如果三国的元首能够同时在天安门广场出现的话，那这个真的会是一个历史性的画面，也可能以后会成为一个惯例。逢5、逢10的时候，那三国的元首可能都会同时出来。其实还有一个国家的元首，也可能如果川普愿意去的话，我相信那个国家的元首就理直气壮的可以去了，就是李在明因为5年前我们的应该是10年前，10年前也是一个反法西斯的一个天安门的一个，那时候是朴槿惠去，结果就发生了朴槿惠的很奇特的这个手机笔电的闺蜜们的事件。那大家一般估计应该是美国的 CIA 的一个杰作那么就把朴槿惠搞垮了。那从此以后，韩国的总统就不太敢上天安门。但是如果这次美国的总统上天安门的话，韩国的总统当然理直气壮的就可以上天安门。那这个对日本来讲的话，他会觉得压力山大他压力会大到不行，因为等于是中美俄联合反对日本的军国主义，那日本就必须要严肃的面对于他当时侵略亚洲、侵略中国、韩国等这些历史了。我觉得这个是要让日本那么为他的历史负责任，承认他是一个侵略国、军国主义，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分界点那美国如果愿意回收电子垃圾，我们举双手双脚赞成，不要再把垃圾丢到发展中的国家但是不要说你把你要的东西萃取完了以后，你就把剩下的东西又往发展中的国家里面丢，我觉得这个就不厚道了。所以我觉得美国人可以做一件事，把你的电子垃圾，甚至你把全世界的电子垃圾都买进来以后，你来提炼出你要的东西，其他的麻烦您就把它处理好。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提炼的成本不会低对，提炼成本然后还有就是提炼的技术这个美国也要必须要具备。其实最大的一个问题在哪里？在劳动力美国的工人在哪里？你又把这个南美洲的工人都赶走了，你从哪里去找那么多的工人去把这些废弃的电脑、废弃的手机一个一个把它取出来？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所以我个人觉得，美国在跟中国大陆打稀土战这个部分，美国胜面真的不大。来，董哥，大家看最近俄乌战争川普又开始说我支援乌克兰，然后要等于说欧洲这些国家大家一起处理大家要看了。他说我终于发现了，普丁都在骗我。他说我那天跟他谈得非常好，结果我回去跟我太太眉飞色舞的讲，我太太跟我讲说昨天有一个城市被打了，前天也有一个城市被攻下来了。他说不对的确是这样他开始不信任普丁。那你现在信任谁？大家可以看到川普有时候你看着他好像很精明，他每天骂普丁，普丁跟我讲的话通通不算你川普跟人家讲的话也没有一次算所以你有时候看在国际间这种大国的尔虞我诈，有时候看的是让人家觉得说怎么可以这样反反复复讲话都不算。但是因为川普当了美国总统，再次的连当选以来，他所有的行径都让他觉得匪夷所思怎么可以这样？好，那我们来讲，其实对美国来讲，对中国大陆来讲他这都是一个非常奇特的一个经历。这个经历大家有最近黄仁勋到中国大陆，他要去之前先去见川普，他其实要获得一项的保证，就是说你把我前面供应中国大陆那些晶片通通不准，对不对 ？AI 晶片你通通不准我去，我其实公司损失很大，但是我是支持你的所以他去之前当然打了这个招呼 ，H20就可以去了，对不对？大家看这几天所有两岸都在报道黄仁勋的新闻，黄仁勋穿唐装，然后讲非常标准的中国话国语，
然后大家就说，怎么是这样？黄仁勋，大家看这个面貌，当然商业是很重要的。我觉得川普也知道商业非常重要，你必须给这些大老板赚很多钱，你总要卸任的嘛。那我们看到了，其实两岸都在看，那所有这些东西，其实你可以看出，其实黄仁勋去代表川普一个示好的一个动作，你知道吗？那当川普把这些示好的动作，中国大陆本来那时候克到200多的时候，大家想说哇，这个大概无解了。后来发现其实要解还是可以解，解铃还在系铃人就在川普嘛，所以川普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好，那现在中国大陆觉得说是我们应该是比较积极上风，我觉得也没有啦。因为你也不要认为说川普在装下风的时候，就是他准备要反扑上来了。你跟川普打交道，永远要记住一件事情，这个人讲话不会算数的，签约也不算数。你要先心里有这个，到时候不要再来，气急败坏说，你怎么可以讲话不算数？讲话不算数本来就是川普的本性啊。好，那今天你可以看到，当中国大陆，他今年对他来讲，当然是一个反奴役、反侵略、反法西斯一个特殊的年。为什么？因为2次大战，日本是亚洲唯一的帝国主义那所有的国家都被他蹂躏过中国人死最多。那这一幕其实对全世界来讲都是一个非常沉痛的一个经验啊。那我们可以看到，在今年今年那个5月的时候，俄罗斯因为他们那时候卷入战争，所以普廷办的时候，中国大陆的习近平是有去的。就是说大家一来一回的话，那这一场93，它其实非常可能就是川普、普丁跟习近平3人会面的一个场合，你知道吗？那这3个人可以讲，他就决定世界的未来重不重要，很重要。所以日本人如果真的碰到这个场面的话，我觉得这些日本都要吓傻了，不晓得怎么办。真的无所适从嘛。是，来请教舰长。美国商务部宣布它对于中国的出口的石墨要课征反倾销税93.5%，然后加上原来的税率的话，高达160%那这一个部分呢，大家会觉得很怀疑，为什么？因为如果看我手上的这一张图，就会看得非常清楚最下面这一个灰色的部分其实就是中国大陆。中国大陆输往美国的石墨的数量其实是最多的，以去年来讲高达18万吨。那如果按照比例来看呢，其实中国占了76%那其他的，例如说莫桑比克巴西或者是马达加斯加加一加，其实都只是零头而已。所以他课这么重的税，等于是要让这个特斯拉他用的这一个电极因为其实石墨用最多的，也就是电动车里面的阳极的部分那等于是要直接对特斯拉征税嘛。这就是一件很有趣的事，不知道川普心里到底在想什么他这样做其实就是我们讲到说美国前财政部长那个萨默斯他讲的一句话，也就是川普现在所进行的经济政策，其实是2战结束以来最严重、最具后果的自残行为。也就是你课这么多的税，结果你课到的都是那个美国企业的税。那至于说这一些国会议员跟我们台湾部分的国会议员也是有的拼大家就开始脑力激荡，说我们现在开始要回收电子垃圾。那回收电子垃圾，大家有想到这个有多难吗？我们看一下这张图显现的是什么？也就是当你这些电子垃圾回收，你如何的提炼或者是萃取出来？那这是一个它相关的专利的数量越来越多。对不起，只要有专利，它就会加价。
那另外呢，我们看到说相关的这一个提炼出来的最多的是什么？最多的就是铜，也就是我们看到说，为什么常常这个电缆被偷啊？其实就是要里面的铜，那个才是提炼最多的。其他你要用锂啊，或者用这一些锗啊、镓啊这些，对不起，非常困难，而且价格非常贵。你有想到吗？你提炼出来就这么贵了，然后会不会比关税还贵？那结果就是让商品变得更贵。好，巴西总统鲁拉现在生气了，而且他发脾气的对象就是美国总统川普。他说什么？他说：“你川普当选是要当美国人的领导人，不是来当世界皇帝呀！你动不动就要跟我课高关税，现在巴西的关税50%。好，他说鲁拉，他说我不会听从外国佬的命令。哦，所以他这个真的是非常生气，他觉得川普没有道理，他没有那样的权利可以号令全世界哦。我们看到川普呢，他也不爽。”所以他给这个一个信函给公布了，谁的信函呢？他写给波索纳，波索纳就是巴西的前总统。他说你巴西政府应该立刻终止对波索纳的政治迫害。我会密切观察这个事态的发展哦。可是巴西政府也非常强硬说，你不准对我们国内的司法来指手画脚。而我们看到民间的反应是什么呢？导播让我们看这个画面，现在包括在里约，包括在圣保罗都爆发了示威游行，因为川普的行径把这个巴西人都给激怒了巴西人说，你就来发动贸易战，我不怕我们都不害怕那他更指出前总统波索纳就是一个叛徒所以你也可以看到呢，川普真的是跟全世界几乎很多国家的人民啊、政府啊，现在都在对干。而另外，我们看到 G20 的南非财经首长会议啊，美国人美国的这个财政部长他没来贝森特不出席，只派出一个级别较低的官员参加，所以大家就说啊，美国跟南非的关系真的还在紧张当中关系不睦。那我们看到川普所谓的关税，他说其他150国你们的关税都很低啦，15%而已最高15%。那泰国就说现在计划对美国90%的货物都免税几乎是市场开放了。那他们要争取可能更低、更好的一些待遇，在贸易方面对美国。那我们看到这是泰国的商会副主席他说泰国现在提出的第3份提案会针对大概1万种美国产品消弭关税与关税壁垒，就是免税的意思，零关税那几乎是涵盖了90%从美国进口的这些货物。而另外呢，美国跟日本现在还是搞不定啊那川普放话就按照信件关税，就是那时候他寄出的那一封信25%。虽然日本其实已经做了很多的努力其实我们看到包括石破茂很生气不断的派人去沟通，他自己也去沟通，可是看起来没用那另外一方面，石破茂真的是内外夹击，我们看到他的支持度大跌6.2%，创上这个他上台之后的最低点新低。我们知道现在日本的国会要改选，日本的参议院有选举在这个月的月底。那我们看到呢，作为这个首相他也是这个党魁嘛，他也要去助选，可是现在已经变成票房毒药了，说是党内的人拒绝他去帮忙站台所以他现在真是内外交相迫。而另外我们看到日本跟中国大陆的关系过去因为这个核废水的事情中国大陆一度禁止日本的水产品进口，现在已经恢复了部分现在说有449种日本的海鲜可以进口到中国大陆去了。而南韩的角色呢也很重要，李在明他自己说，希望美国人不要误会我，误会什么呢？因为他说现在坊间或者是有一些美国人认为韩国总统侵华就是中国的意思，到底是不是这样子？李在明说你美国人不要来误会我，希望这个大家有机会可以解释清楚，这什么意思啊？来请教赖老师。川普对于巴西课关税真的是没有道理因为美国跟巴西的贸易很明显的是美国是顺差国，所以美国是每一年赚巴西人的钱。
那美国每一年赚巴西人的钱，还要对巴西课税，这个对于波索纳洛也好，对巴西人也好，他简直是没办法接受的事嘛。这第一个。第二个，巴西它在经济上确实不依赖美国，因为巴西它出口这些零料件、飞机的零料件给美国，其实是对波音是很有帮助的。如果对于这些巴西的零料件、飞机的零料件课关税的话，那辛苦的是美国自己本身。这第一个。第二个呢，如果对于咖啡课关税的话，大家都知道这个星巴克的很多的咖啡豆的来源都是从巴西来的，所以大家都知道，如果你课了关税以后，星巴克就要涨价了，这没有办法的事。更何况巴西的咖啡豆也好，或者是原油、石油、天然气，它还可以卖到中国大陆这边别的国家，所以对巴西来讲，它有可替代性。可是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它的产品这个巴西不一定需要，因为它可以从其他的国家里面来买得到。我个人认为，对于巴西来讲，它基本上是有底气可以跟美国叫板的，也就是可以跟美国对抗。所以当美国要课巴西关税的时候，巴西马上就说你给我课多少，我就反制你多少。巴西有这个底气啊。那另外我们也留意到了，就是说美国把他的手，因为他的关税课10%嘛，其他的40%是对于波索纳洛。而波索纳洛他确实是要政变，他在2022年选输的那一年，他确实是要策动他的军官来发动政变，而他的军官不愿意跟他走，所以他的政变失败。他又跑去美国，也有去找特朗普找川普来协助他在巴西内部发动政变。所以当这个川普把他的手伸到巴西的司法的时候，巴西的民众就站出来了。他们没办法接受，所以反而对波索纳洛是落井下石因为等于是川普证明了这个波索纳洛找他要寻求他的支持，要发动政变，这个已经被反而更让巴西人更愤怒。我觉得对于韩国来说的话，李在明严格上来讲，如果我觉得这个过去我们台湾苏起先生吧，他有一些定义，他认为说台湾应该是亲美然后有日和中其实李在明严格上来讲，他还是亲美，但他是有日有中，他是有中和朝。我觉得如果用这个3种关系来区分的话，李在明比较像是亲美，有中和朝，因为他不希望两韩之间发生战争。我觉得这样子对韩国来讲是好的。我们也希望这个赖清德不要去一直要挑衅两岸之间要爆发战争，因为事实上这不是一件好事情嘛。所以我觉得有中和中没有什么不好嘛，让两岸之间和好没有什么不好。但是赖清德的独派的思想就一定要把大陆挑衅，然后要搞台独，搞得两岸关系紧张，要发动战争，这对台湾来讲是不幸的。我觉得李在明他如果能够坚持亲美、有中和朝，我觉得这个对于韩国是有利的，对韩国也是一件好事。是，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好，现在看起来川普得罪了全世界，董哥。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巴西这次被课最高的关税，然后他的反击期，让大家都觉得很吃惊。为什么一个国家被课50%的关税，而且突如其来？其实鲁拉是一个很特殊的人物，他这是第3度当选巴西的总统，他当了8年总统以后卸任，然后被抓去坐牢。大家可以看到，所以你今天看到他其实是一个工人出身，非常强硬非常强硬。他一个工人可以当到总统，现在第3度，他那时候被判刑判12年，虽然实际上没有关那么久因为官司还实际上他大概被关了500多天，580几天了。但是他出来，他的韧性非常强。我们跟美国其实是美国在赚我们的钱呢。那你现在用这种态度是为什么？是为了美国要将在巴西号称巴西川普的波索纳洛这个前总统，你要认为说我们现在司法在追诉他是不公平，我过去也被司法追诉，我去坐牢
那波索纳洛他是为什么？他显输了不服输啊，他鼓动很多人出来对抗，这个跟川普一模一样。川普只是没有成功啊，但是川普在大闹国会的时候，国会也死了5个人呢，还有警察死了，大家记得那一幕啊。美国最不光彩、最不民主就是那一幕。那川普脸上无光嘛，他到处去讲说，哎，我们的选举本来他选赢，本来拜登应该输的，其实这些都是谎话嘛。那他脸上无光，他现在回来以后开始做报复，可是他没有办法去报复所有的美国人民啊。他报复了民主党，然后再报复了鲁拉，巴西你怎么可以这样？所以你可以看到整个那个鲁拉的这个动作，其实替很多人舒了一口气呀。大家可以看到前面习近平跟中国大陆跟美国对抗，很多人在仰望了中国大陆，有底气。现在鲁拉为什么？因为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金砖国家巴西、中国大陆、俄国还有南非，这是最原始的金砖4国嘛。那他们的底气都很强，又在不同的州，所以大家看到后来印度也进来了，那这个就是让川普感到愤怒。川普讲好几次说这些金砖国家其实就是要跟美国来对抗的，我一定要课重税。但是我们看接下去，原来川普还是一个 check out。对不对？你这样看到情况这样，所以巴西他的底气很足，他其实不太怕金砖国家自己的这些贸易，其实根本不必怕美国。那现在反而美国有一点退缩，就是一个这样的态度了。是，来，我们进一下广告。好，请教舰长。巴西的总统鲁拉为什么这么硬气？其实我们来看一下有关于巴西它的进出口的一个项目那如果说我们仔细的来看它的出口的话，它的最大的贸易伙伴是中国大陆，那这是第一名，第二名呢是美国，可是第一名它的这个金额的数量是第二名美国的3倍，所以没有在怕的我们在讲国家竞争的时候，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也就是潜在竞争者。那现在既然你美国用这么高的关税的话，那让中国大陆继续领先了。那如果说我们看出口的话，巴西也是出口到中国大陆最多的一个国家。也就是说其实我们这样看，美国他认为他其实这么高的关税可以让巴西低头，可是巴西没有要低头我把原来要出口到美国的，现在直接出口到中国大陆，不就得了吗？而且我们来看这一些第一名其实是就是巴西那个进口进口的这些货品第一个是电子设备，第二个是机械。那第3个呢是矿物油，这些不是都是中国大陆的强项之一吗？所以其实鲁拉他没有在怕美国的。那这个也就是我们讲到说川普无论用了什么方法，其实都没有什么样的效果。但是日本其实是另外一个很特殊的案例为什么这么说？因为现在日本的参议院要选举，其实东京的这些观察家特别注意也就是在日本现在面临了这一个高通膨、高失业率的状况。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资深媒体人董志森，是，大家好，以及国际政治专家赖玉乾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另外是我们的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昨天下午我们在北部举行了防空的万安演习，你可以看到呢，包括台北市市长蒋万安跟总统赖清德同框，在这个场合，蒋万安当面见，他讲了什么？来听听看。团结来自于我们都是一家人，枪口绝对不对内，共同的信念。团结是一致对外，不分朝野，台湾优先，苍生为念。团结不是用讲的，而是要行动。我相信理性务实的决策者
绝对不会把台湾变成热点。好，理性务实的决策者不会把台湾变成热点，这番话很明白哦，指的就是赖总统。那我们看到赖总统呢，一脸铁青，面无表情。接着轮到他致辞的时候，他说：“团结不是口号，而是共同的信念，呼吁中华民国派反共，让台派守护台湾。”哦，两个人在同场，其实某种程度有交火。不过记者当然也守在这里哦。那他也问了哦，记者齐声来问总统说：“准备好了吗？”来听听看这一段。总统对北市的战时急救量能满意吗？我们也会在这个。总统怎么看今天的防空的系数？你觉得合规格吗？也会在这个灾民收容登记的时候呢，就来。总统你满意吗？灾民的专长，作为这个灾民自治演练的规。好，史上最长的汉光演习哦，我们看到赖总统当然哦，他有出席，不过这一幕啊，有很多人认为可能不是这么的正规哦。我们请导播让我们看看这一幕，当赖总统哦穿着军服在正式的军事场合哦打理，您看到他只点点头哦，并没有做正式的军礼，当然有人批评哦。那等一下都会有军事专家来跟大家来解析到底这样子对不对哦，或者是合不合礼仪。我们来看，包括馆长他在上王浅秋的专访的时候，他也批评了这一段。我们来听听看。赖清德到底有没有当过兵？我真不知道。一个穿着军服的人，因为他很爱穿军服嘛，面对一个将领跟他敬礼的时候，他点头。你是皇帝吗？穿上军服就要敬礼的时候，一个标准，你就是要回礼。旁边的人应该也要提醒赖总统吧，我不晓得到底出了什么样的差错哦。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这个汉光演习，我们有模拟非常多的一个假想哦、假定。那我们今天看到的是模拟共军已经攻进大台北，阿帕奇直升机来演练热加这个演练哦，还有挂弹哦，包括您看到中国大陆这些解放军登陆了，那美国的大型运输舰也抵达我们台湾的花莲，在东部哦，那载运军需的一些物资来增援。简单讲就是这样子的想定，阿共已经攻进来了，美军来增援我们，而且靠在这个花莲港这个地方。那郭正亮的说法是说，这很可能是为了撤侨。他说，美国的大型军舰、运输舰可能是为了要把美国在台湾的侨民给接走。那李胜峰老师是说，这个有点奇怪的假想哦，有点奇怪的想定，跟有点奇怪的剧本，因为他认为823炮战那个时候呢，台湾跟美国其实中华民国跟美国是有这个正式的邦交关系，那个时候都没有这样子的做法。那万一未来发生战争，真的美军的舰艇哦，它的这个运输舰真的会靠港吗？哦，还有另外一项模拟也被一些军事专家来质疑哦，它的可行性，包括你看到17号哦，国军在花莲国福大桥进行要点爆破的操演，目的是为了要封阻道路，在敌军登陆时达到阻绝的效果。所以你看到国福大桥在哪里？在这儿哦，大家可以看一下。它具备一定的战略意义，它在空军嘉山基地的南方，嘉山基地在这里哦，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我们的军事要地。那在花莲港的西北方，花莲港在这儿。可是如果你把它炸了，就有网友说你把它炸了，那美军靠港之后的运输舰的物资怎么样运补嘞？哦，就是觉得怪怪的，有很多的想定，可能在军事上面不知道有一些矛盾的地方一直不断的出现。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汉光演习，让国军毛起来练习城镇战哦，很多人也是打了问号。台湾很重要的部署根本还没有做，因为解放军如果来了，我们打了城镇战，表示我们的海空的优势都已经丧失了。好，那共军后续增援部队也源源不绝的进来了，那我们哪有持久作战的本钱？总之有很多的疑问在这一次的汉光演习里头被大家来做一个批评。另外呢，我们看到有一个报道是这样，这是来自于外媒《每日电讯报》，他说他去采访，那金门有一个当地的居民就跟这个阿多亚的记者讲说他不觉得演习有多大的效用哦。那当地的官员跟他说我跟一名将领开玩笑哦，那个将领还说，如果真的打起来，他们会动员部队躲进山里，这样才能避免战事升高，减少对金门的破坏。那这样，如果这个将领真的这样讲，那他是涉及叛国了吧？这个我也打一个问号。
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包括王定宇哦，今天讲了一件事，有人认为他在造谣。我们先来看看是什么事呢？国民党先宣布说，我们有收到最新的情报哦，中国大陆将于7月21号、22号、7月25号要发射卫星。哎，这个是在大罢免前呢。大家还记得2024年的总统大选，就是因为对岸发射卫星，然后我们的警报一直响，有没有？所以国民党是担心旧事重演，就说你们不要再搞这个紧急的这个国家级警报了哦，就可能要先警告他们不要这样乱搞。结果王定宇怎么讲？王定宇说这是亲共通敌的铁证，不然怎么会事先知道中国要射飞弹？哎，拜托一下好不好？人家是讲说卫星，好不好？你有没有试毒能力？卫星 ，OK？ 什么是射飞弹啦？哦，王定宇真的是哦。他到底是真的知道还是假的知道？因为其实全球的国家都一样，如果你要做包括卫星啊，各种的这个科学的实验，其实你是要公告周知的，你是要这个有公开讯息都查得到的，它不是秘密呀。哦，来，董哥，其实大家都可以看到哦，现在选举非常接近了，那整个汉光演习这么多天了，等于说已经到了倒数最后2天了。我们看到汉光的新闻，我看每一天都在撞车啊。就每天都有。那今天看到了这些事情你会觉得说我们的经历到底是如何？其实你要看下来的话，很多人你只要当过兵的都会冒出一身冷汗啊。馆长讲的没有错啊，你今天是个3军统帅，人家来跟你报告，来请你阅兵或者来检视金融，跟你敬礼，你要干嘛？你当然马上对不对？这个一定是这个动作嘛。怎么是用点头的？你这个真的是让人家怀疑你有没有当过兵。然后一个总统穿金如这样披头散发的，就看起来就我老实讲，有时候真的看不下去，说这是一个像军人的样子吗？完全不像。我相信当过兵的人看过他这副德性不会有那种尊敬的意思，真的不会。好，那我今天看了这些我其实都是非常的感慨啊。看整个汉光演习，所有的那个。为什么呢？其实这些年来我们对于战争的概念跟过去不太一样。这概念来自这几场战争俄乌战是怎么打的？以色列打加沙走廊，而且打伊朗是怎么打的？这是发生在眼前的战争，它的战争形态就是飞弹、无人机，然后就战斗机去轰炸，它都是电子战隔空。那中国大陆如果跟台湾打，一定也是这样，因为中间有个台湾海峡嘛，就好像他们中间有一个隔阂的话，那今天如果说打到用常识想打到城战的韧性战争的话，那等于说我们已经被占领了，已经被上来了已经经过沙滩了嘛。我们过去说阻敌于沙滩之外，没有都已经到城战了。那到整个城镇里面的话，我们现在要怎么去打？大家看的就是这一幕。那这一幕你看到赖总统他说应该怎么样，这些东西都显得非常的虚假。你知道我们看到这一幕，每个人都觉得说，你难道以为中国大陆还在跟你打那种传统战吗？他不是啊，他很多东西你一看就知道不是传统战啊。他如果飞弹跟无人机跟这些战斗机的都打过来的话，这个已经多数都销毁了。那我们今天的政府好像告诉我们说，我们可以有以美国为那个，大家也很清楚就好像刚阿亮所讲的这个是不是在撤侨或者你有什么美国的那个怎么可以到花莲这里来？我自己看了都觉得很吃惊啊！我真的讲，因为台湾现在知道了，就是说我们的嘉山基地这边他们没办法来阻截，在花莲这里。但现在战争不一样啊，20架无人机盘旋在你的在你嘉山基地的门口，那是在你说在在隧道里面嘛，我等你出来嘛，你怎么出来，对不对？或者我在你那个门口跟你轰炸2颗导弹，你的飞机怎么出来？你说他能锁定吗？当然早就锁定。不是，我讲的是一个常识。今天大家不要卖弄，也不要讲太深奥的学问，也不要学王定宇去讲什么卫星跟飞弹的那些概念，通通不用讲。其实我们自己是很有认定的，所以为什么他们很多人跑去金门采访？我也看那几篇报道，不止一篇。是
那老百姓说，现在打仗不可能从金门开始打，这什么时代了？当然是从台湾开始打，从台北开始打，对不对？那现在的飞弹导弹可以这样打，所以那个将领说我们就走进去，当然他可能是开玩笑啦哈，但是金门部队3000人怎么打？他的海警就把你淹没了。我真的敢讲，不是长他人志气，但是你人怎么办？那你本岛要去支援，有支援能力吗？台湾到金门，你要怎么支援？你要用什么支援？用小舰长他们的舰吗？不可能啊！你那个整个海上就是一个火把，大家都很清楚，所以不用再讲那些543了。是来舰长，小舰长的船啊，于去年5月1号已经除役了。那重点是因为啊，不是船旧，而是因为那个为了让这一些沱江级能够陆续的成军，但是人就这么多嘛，只好把旧的船除役。那其实啊，我们这样讲啊，按照当年啊，我还没退伍之前看那个中华民国军人礼节啊，那军人其实有几种敬礼的模式啊。第一个有举手礼，然后当然还有那个举枪礼，还有注目礼，还有扶手礼啊，有这么多种方式，看你的穿着是什么。那当然可以由国防部直接拿的那个中华民国军人礼节这一本准则直接拿出来讲就好了。那但是其实现在的这些军人到底有没有专业啊？那还是只想升官。为什么我们这么说啊？刚刚讲说，射飞弹的事，为什么大家会有这个阴影啊？还记得吗？当初选举权不就搞了一把吗？也就是说，他这里明明写的就是那个发射卫星，可是你的英文为什么用的是 missile？ 为什么你英文用的是飞弹？而且呢，当时有人收到2则，有人收到3则，也就是不止1则。你这样发射，你这样发送这些讯息，真的是这个紧急警报，还是助选警报啊？这是我的疑问啊。这一次我们以台北为例，那其实他又发了一次国家级警报，这次也很妙，为什么呢？也就是他发的叫做导弹。如果按照华美军语字典里面没有导弹这个字，只有飞弹，没有导弹。那支语警察，就是常常有人说，你讲的是支语，你讲的中国大陆警察，的确，那个这一个导弹是中国大陆的用语，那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这是一个问题啊。我刚刚为什么讲到底军人还有没有专业，就是这个问题啊。当初发出这个飞弹警报的时候，我那时候就预言了，也就是当时的那个作战指挥部的空军作战指挥部的指挥官那个黄中将，他那个时候还是中将，我说他一定升上将，果然没错啊。赖清德总统就任之后，第一个升上将的就是他，开玩笑，助选有功嘛，对不对？那至于说现在把这一个续海舰开到东岸到底有没有效？到底能不能撤侨？大家不要欺骗自己。为什么？因为今年其实我们看到的也就是这一个辽宁舰跟山东舰已经完成它的一个反介入的一个对抗演练，然后他们已经离开这个也就是台湾东部水域的这一个区域了。可是我们仔细看一下，如果是去年的话，去年可不是如此啊。去年其实我们的汉光演习的时间是7月22号到26号，可是它的山东舰在这个区域的位置的时间是7月9号到7月18号。意思是什么？当你这样进来的时候，结果是什么？航空母舰在外面，你这样模拟真的可以吗？我们海军一天到晚在练护航，也就是互进互出，所以可能有这一个操演。但是呢，汉光演习的问题就在这，有再多的操演，但是通通都跟现实是脱节的。我想请教这个舰长一个问题，就是他们的模拟是美舰不是会来花莲港吗？可是又要炸掉这个国府大桥，这样有自相矛盾的嫌疑吗？反正就是演到哪就说到哪，然后大家发挥一些那个自己的想法。那我们例如说你要讲花莲的话，我们再看一下花莲，这是这一次的汉光41号那这军文社公布的照片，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一个机堡，第一个没有门，
意思就是无人机可以飞进去。这个是俄罗斯提供给各国的无人机的一个战术啊。我们就可以看到，你只要是空的，它的无人机就可以进去炸你的飞机。另外，我们看看我们的这一个机堡有多么的可怜。那到底会被炸成什么样，我不知道。但是下几天雨，水就渗进来了。是，来请教赖老师。蒋万安有没有说错？我们都是一家人，枪口绝对不要对内。其实蒋万安没有说错嘛。那也就是说，你搞这个汉光演习，其实大家都知道，你搞这个有它的政治意义，因为就在于你要推动大罢免。那因为你民进党你输不起，你去年你输得很惨啊，你输得那么惨，你就开始去运作，要把这个国民党籍的这些立法委员都要把他罢免。那你这个很明显的就是枪口对内，你的汉光演习其实也有政治操作的这样的一个嫌疑。所以蒋万安苦口婆心的告诉你，当着你赖清德的面告诉你赖清德，枪口不要对内嘛。赖清德为什么要脸色铁青？为什么要很生气？因为他知道国民党就是坚持中华民国，而民进党坚持就是台独，所以他就把台湾分成两派了，就是中华民国派跟台独派。那他简称台派，因为他不敢再讲台独派。可是他心里面所想的，我想观众朋友都知道，他心里面所想的就是台独派。台独派没有办法护台，台独派只会把台湾带来战祸。所以我觉得蒋万安最后的结论也讲得没有错嘛，决策者要有智慧，要有担当，不要让战火在台湾挑起来。但是很明显的，台独就是要让台湾变成一片火海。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糟糕的事情，因为到今天为止，我们都知道，一旦战争开打，首先外侨，台湾有多少台湾人有2份护照？他有中华民国护照，他同时也有美国的护照。很多台湾人都有2本护照，那你这些人他会不会赶快要走？一定会有。然后另外一个有钱人会不会赶快要走？一定会有，因为有钱人一定要赶快走。还有像我这种贪生怕死之辈，我会不会要跑？我要跑，但是我要往哪里跑呢？我只能往乡下跑。我往乡下跑，因为比较安全。在城市里面，我们可能会被轰炸，也许我家就住在这个衡山指挥所附近，那我一定会被炸，很危险，我很害怕，我一定要溜，我一定要跑，我一定要往乡下跑。那因此灾民难民一定会涌出来。台北市有200多万人，新北市有400-500万人。那你想想看，这几十万人、上百万人开始往外跑的时候，演习为什么不做这个民众疏离，还有难民接待、难民收容，还有我们每天要吃啊，我们要住啊。那几百万人往外跑的时候，你有没有处理能力？另外，美国的军舰，你说他要到台湾来，它的耗损有多少？你有没有计算一下？也就是说，你的船开始慢慢的要靠港了，越跑越慢，因为要靠港不可能很快的停下来。越跑越慢的时候，现在导弹的精准速度这么快，无人机都已经上空了，你美国的军舰要靠港的时候会被打掉多少？舰长啊，小舰长啊，你的船要靠港的时候，你的存活力以现在的中国大陆的导弹的精准系的能力来讲，你的存活力有多少？这个演练一下嘛。所以这个大家就是像我们是外行人看看热闹，他们内行人就会看到门道了。